美国财税研究所，我是研究员彬彬，我是研究员可可。今天我们来讲美国又要给有孩子的家庭发钱第三期，第三期讲的是到底我们可以拿到多少钱呢？这次因为孩子发的退税呢，有下面几种。那么如果是五岁以下的孩子，你的收入如果是单身的话，112,500块以下的这个单身人士带着孩子，你一个孩子最多可以拿到3,600块钱一个人。如果是五岁以上的话，您在这个收入以内的话是3,000块钱一个人。那如果是结婚的，收入15万以下的呢？对，如果是结婚的家庭，总收入在15万以下的，五岁以下的孩子，每个人最多可以拿到3,600块钱。那五岁以上的呢，是拿3,000块，也是拿不少钱哦。是的，一分钟学会美国税务，欢迎孩子光临。